凯迪拉克的 Lyric 有杜比音效了。2025年上海车展，凯迪拉克旗下 V 系列高性能家族的首款纯电车型 Lyric V 亮相，车展上还有与杜比联合的体验区，一起来听一下。咱们现在说的这个4个天空声道的这个扬声器，实现了这个杜比全景声，然后等于杜比的全景声的加持下，咱们现在加上这个 AKG 的这个音箱，还能实现这么好的一个效果。然后我们等到1分20秒的时候，可以听到这个声音从身边划过的一个感觉。我们稍等一下，马上就到。对，马上就到。这是各个音响在响，然后你。刚刚有感受到那种。目前你有感受到，就声音是来自前边的感觉，然后后边反而是伴奏的那些。